庆红大哥安排好听的歌曲。庆红大哥上个月也是唱日本歌，哎这个月也是日本歌。来，好，我们先听，等一下再来猜什么歌曲哈。来，日本舞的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嗨嗨，谢谢应龙的伙伴，还有全大的朋友，大家好。洪大哥，谢谢，谢谢我们的舞曲，谢谢。哎呦，大哥，听你那细名，哎呦，哇，真好。大哥都唱日文歌，对不对？他会的已经全部拿出来了。
没有，其实还有1万首了。台语歌这一首歌也蛮好听的。对蛮好听的。其实如果说下次你来安排台语歌曲的话，我相信也应该也不错，可以来考虑看看。对呀，可以挑战一下台语，对不对？哦，对的，台语歌我们里面太多了哈，唱的非常好的很多。那你改天唱泰文，哦，没人跟你比了。这边都台语高手，那你改天唱泰文，对不对？没有人跟你比了。大概台湾很少听过吧？哦，好啊，那大哥我们就下次再。你旁边那位刚好是泰国人啊。萨瓦迪卡，谢谢大哥，谢谢，交过来，卡本卡，哎，阿里亚多。